动作闪通背，两手相合在左膝上，然后画弧下捋，重心移到右腿，把左脚收回，虚脚点地，然后左手上捧，右手下合，来提左腿上步，右手合于右腰间，再移重心穿掌，左手五指合拢在身后，然后再突然转身向上翻，提右腿正脚落地，两手交叉于胸前，便严守红拳。